这是一辆一连款 Q5， 车友唯一的要求就是必须帅。这个简单，一套16款 IS Q5 的包围安排上。不过毕竟是隔代车型，所以除了包围之外，机盖、大灯和尾灯这些都不能少。由于车龄较长，车漆经历这么多年的风吹日晒也是不忍直视，所以改色膜也不能少。作为奥迪性能原厂色，纳多灰改色膜当然是首选。再将轮毂烤漆，2条黑化，谁看得出来这是一台10来年的老车？最后再升级碳纤平底方向盘、碳纤手球和升降高音，别眨眼。And after he's been hooked, I'll play the one that's on his heart. Oh, oh, oh.